因为我喜欢买那个本地的，它是紫皮的，你看紫皮大蒜。今天我准备做一个治疗感冒的一个小，我今天准备做一个治疗感冒的一个分享的视频，所以买几个大蒜回去。好了，3个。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Joanna澳洲生活。今天你开心吗？如果你要经常观看我的视频的话，你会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开心。最近由于冠状病毒大家都有一个感觉，就是说只要是自己一咳嗽，就觉得很害怕。那么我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治疗咳嗽的一个小方法。那么今天主要的材料呢，就是大蒜大蒜我刚刚去那个超市去买了。我们这个大蒜还是挺贵的，因为我买的是本地的 organic 的大蒜，它现在是我刚买的是25块钱1公斤。那么我买了几个但是我选的时候呢，就一般大蒜呢分2种，一种是紫皮的大蒜，你看这个就是紫皮的，一种是白皮的大蒜。那么紫皮和白皮的大蒜的区别在哪里呢？就是紫皮的大蒜呢，它呢比较辛辣一点，就辣味比较重一点。那么第二个呢不一样的呢，就是紫皮的大蒜的大蒜素的含量就高一些。那么第3个它的不同的地方呢，就是紫皮的大蒜它的抗病毒的杀菌抗病毒的这个效果会更好。所以呢，我一般会选用就是 organic 的有机的紫皮的大蒜。那么我们今天要用几个呢？就是说我们今天呢，我今天选了有7瓣，这是7瓣大蒜7瓣大蒜。然后呢，再选了一点点冰糖现在呢，我们先把大蒜的皮给去掉。我们去呢，就是先把它压一压，因为我们要把它炖呢，把它压一压呢，它那个大蒜的里面的那个汁儿就出来的多一些，这样的话效果就会好很多。好，然后把这个大蒜的头去掉。然后呢，把它稍微切个2块。然后我们就准备一个小的炖盅，就把它放到炖盅里面，然后把这个冰糖也放进去。这个冰糖多少就随便你自己愿意甜一点就放，其实有时候可以不放，这是随你。然后呢，我就把水呢倒2/3倒进去。
这个呢就是这个炖盅呢就是放是7颗大蒜，然后放了一点冰糖，然后呢倒2/3的水，然后就放到那个蒸锅上去蒸。这个蒸锅呢就要有个盖子啊，把它盖住，因为免得那个蒸馏水把它放免得蒸馏水又漏进去了。然后蒸呢，开火以后呢，蒸个15到20分钟。我们现在介绍一下大蒜的功效啊。其实我们大蒜是我们每一个人生活当中是不可缺少的，无论是做菜也好啊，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食材。但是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调理自己身体、治疗一些小的问题的一个很好的一个药材啊。你比方说大蒜，它是可以我刚才说了，可以治疗自己的咳嗽，它还可以治疗所有的什么气管炎呐、然后哮喘呀，然后就是那个就是肺炎呐、甚至于肺癌，它都有很好的调理的效果。所以大蒜是我们，所以呢，大蒜呢是我们日常生活里面必备的一个食材大蒜还有很多很多的用法。那么今天呢，我是专门针对咳嗽，因为现在是冠状病毒的高发时期，大家都觉得我要怎么预防？那么怎么预防呢？就是经常煮点大蒜水来喝。如果咳嗽有点轻微的咳嗽，那么可能吃个1-2次就好了。如果要是很严重的咳嗽，那么1天吃3次，然后3天你的咳嗽就会好所以这个对预防咳嗽、预防肺炎效果非常好，而且呢，它还是一个非常好的消炎杀菌。你比方说我肠胃不好，我今天吃的可能吃坏肚子了，我就嚼几颗生大蒜，虽然味道不很好人家会觉得很臭臭的但是它的功效杀菌的效果是非常好的，所以大蒜是个宝。好了，我们经过15分钟左右就好了，关掉。就好了，那个基本上那个蒜都是真的很软的了，而且那个很浓的大蒜的味道。你可以不用吃大蒜，你就直接把这个水喝掉就可以了喝掉以后呢，就是基本上很轻的话1次就好了。咳嗽基本上如果咳嗽是很轻微的咳嗽，那么1次就好了。其实我经常会觉得我觉得我喉咙不舒服啦，我的那个有点咳嗽我就会炖1碗来喝下去，这样可以经常的预防一下。好了，这个方法很简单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